我们随时要做好迎战的准备。疫情来，我们就是迎战。整个在医疗上面，我们必须承认它是非常的紧张，但是绝对没有崩溃。要向台北市的退休了或是一些离职的医务人员啊，画出征集链。国家现在需要我，要站在第一线去帮助所有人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就来贡献自己的力量。他儿子看到他就是崩溃了，然后就跟他说：“爸，你没有病痛，你要好好跟菩萨走。”步步进底下都是眼泪。谢谢他们啊，守护当台湾的医疗安全。我相信啊，就是他们撑下来真的是，我觉得就是一个写历史的过程，非常的了不起。本周日晚间8点，台湾启示录，打赢这场战役，特别报道。